齐头水就是它水会同时间来，然后你看水面就是像就是一条线一起过来这样子，然后上面会有很多的甚至是不同颜色的水流，就是刚刚你的水流可能是就是很清澈，然后齐头水可能就是一道黄浊的水过来这样子，对。但是通常看到这个齐头水的话，你大概剩10秒可以跑，10秒而已哦，10秒而已，对。怎么跑？那怎么跑？所以你只能跑，你一定要看着你下游，然后找你的路径，然后东西都不要收，跑就对了。因为你这10秒可能也不一定跑得到。